这是一座在荒滩上拔地而起的城市，它没有名字，在任何地图上均无标注，代号404。1958年秋，中国西部一片沉寂了多年的戈壁滩忽然涌现出数万人，来自全国28个省市自治区甚至海外归来的工人、专家、技术精英和大学毕业生，几乎在一夜间从过往生活中消失了。与此同时，中国规模最大、体系最完整的核工业综合性科研生产基地404厂开始建设。制造中国自己的核武器是404诞生的根源。404参与了中国第一颗原子弹多个环节的研究生产，从高浓缩铀到最终的核心部件，在工艺极为复杂的提纯转化过程中，核燃料在这里经历了不同形态的无数次更迭。高浓缩铀被铸成固体铀球，这是原子弹发生核裂变反应的关键部件。在这台机床上，铀球将完成最后的切削。在没有精密数控机床的年代，它承载的是一项几乎不可能完成的使命。1964年5月1日凌晨3点，第一颗原子弹的核心部件在404诞生了。5个月后，中国第一颗原子弹爆炸成功。当人们奔向戈壁狂欢，他们身后的居所仍未完善。20世纪60年代末，404完成了最初使命，迈向新的历史阶段。建设者家属陆续入住，当他们建起医院、幼儿园、公园时，可能已经为后代规划出了完整的生活场景。核一代建起的新城，成了核二代的故乡。80年代，根据国家核工业战略调整，404进入保军转民时期。核二代以坚守保住了核基地。2006年。404生活区开始搬迁，这座城市的人第一次以居民之名出现在大众视野。